吹嘘一切，韩团的这个典范啊，属于陶朱师爷端木收养。十九夜以后，现在就是退任会长的一个会长交替的仪式。那么这个学会呢，已经。该判刑要判刑。那朱熹虽然他李一文熟是他的理论基石，但是他在对待外来的宗教，他该禁止的还是禁止。对于朱熹对于体用论的看法，能不能说是他这个已经是解构了这个所谓苏东坡的体用观点？那我想好。其实读了他的那篇论文，我是不以为然的。那我可能必须要顺着这个大势的发展，然后去找到其中我可以成功的地方，就是事成矣。那以前是以人为主，那事成矣是以事为主。学者的发表，同时呢也感谢沈宗涛和这个王学勤的点评。谢谢各位，我们这个也是国立大学在平常跟文化部结合，所以这个是蛮好的一个。我想说。我们不妨从另外一角度，我们不从阳明学，我们从他对于朱子学的内容来做另外一个说明，说他到底是否受到朱子学影响，或者是朱子学的内容，他怎么样去改造朱子学。好，那回到那个他们热衷于创办书院来讲学论辩，使得书院成为他宣扬理学的这么一个主要阵地。这是朱万兰董事长也是台湾海峡两岸朱子文化交流协会理事长，请这个朱万兰理事长来给我们讲几句话。然后朱子学的这种价值，第三个是我本身从2000年开始，这20年来我怎么做连结的价值。